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无忧房睡行，我是老郭。大家好，我是翟晨。我们今天要离开摩西湖寺，继续往东走，沿着那个90号高速。我们今天只打算到达 Spokane， 就是斯波堪这个城市。这开车大概有不到2小时就能到。我们之所以要停在这儿，是因为下午我们要到一个大麦田的地区去看一看，就华盛顿那个著名的大麦田，著名的大麦田，那个所有的摄影师都非常喜欢的一个地方。可惜就是受那个西海岸淹埋、森林淹埋的影响，天气不是很好。火灾说这几天说是俄勒冈州还有加州什么地方有那个森林大火，是，所以飘过来了很多那种淹埋。你可以看到这个天气呢，其实是晴天。但是能见度不高，受到了很大的影响。对，但是赶上这时候也没有办法，去看看呗。我们从多伦多背来的无人机到现在也没练好怎么用，估计大麦田拍的也不会太好。有朋友在我朋友圈下留言，就说你们这次出行有一些怅然，少了一个身影。其实我们带着豆豆呢，我们把这个豆豆的画像带着，走到哪里都告诉他我们到了哪里，豆豆一直和我们在一起呢。在上一个营地，我们隔壁一家呢是带两个狗狗，老郭呢去跟人家聊天，他一般他喜欢出去跟人聊天，我在屋里面做饭。后来我看他冲进房间来又跑回去，然后我就伸头看了一下，看他拿着豆豆的画像在跟人说。后来回来以后呢，就跟我讲，他讲我们以前也有个豆豆，跟别人在讲这件事情。我当然也不好意思去录这一段了，反正也是经常有狗狗的话也是一个话题吧，跟人说话。路边的这个休息站有一条河，很漂亮，我们就在那儿休息一下。对，我们给它起名叫沙漠甘泉，因为这儿水太少了。也有很多房车在那儿休息。我要在这儿顺便定一下今天的营地，看一下今天住在什么地方。老郭在休息站找下一个城市的房车营地，每次都是这样临时定。因为去看大麦田是在路上临时决定的，所以我们要在前面，就是这个斯波堪要停一下。其实这是一个不好的习惯了，大家不要向我学，我经常是临时才去定营地，有时候会搞得很狼狈。如果是大家要出来旅行的话，还是最好就是提前都定好各个地方的营地啊的路线啊，这样的话你就会方便多了。老郭经常会开在高速上，就一个念头出来就改变主意了。我也习惯了，我经常是以不变应万变了。啊，那个我们马上就到了这个斯波堪，就是斯波堪。其实斯波堪这个城市呢，是整个华盛顿州的说是第二大的城市，就是仅次于西雅图那儿，它是完全是华盛顿州的东部。其实你说它已经就是离开这个城市大概再走十几公里或十几迈就到了另外一个州了，就是爱达荷州了，它是在边界上。不过他说是因为在美国的西北地区本来就没多少大城市，它号称在西北地区的第三大城市，那也就是它比波特兰稍微小一点呗。这样的就这样呗。以前不知道，孤陋寡闻吧，可能。对，它是西北内陆地的中心城市。曾经有一件事情比较出名了，就是他在74年的时候竟然举办过一次世界博览会。是不是？对，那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它的工业比发展比较好，最主要是由于咱们上次介绍那个大古丽水电站的大坝的建立以后的电力供应非常的好，这个地方呢就有很多的重工业起来了。沾光了也是。沾光了。据说这个地方现在的经济不算太好，因为
那个所以使得这个犯罪率呢相对会高一些，嗯，高一些，嗯，尤其是它处于这个西部，而且紧挨着爱达荷州，嗯，就是有很多这个白人的这种自治组织，哦，就是叫做有一点点排外，嗯，据说是，所以我们在这儿只停一天了。这个防身营地呢，就是在市里面，通常来说是有一点不安全，相对郊区，反正我们就住一晚上嘛，算是过路，也就 OK 了。我们然后一路向南，就向着那个 Steptoe 出发，嗯，那个地方是整个一个看华盛顿州大麦田的一个绝佳的一个地方。它有观景大道是吧？对，就是整个的是这帕罗斯地区。其实整个这个大麦田的整地区呢，除了华盛顿州、爱达荷州啊、俄勒冈州的那个部分呢，都算。嗯，但是在据说是在华盛顿州最好看，最好看。而且不同的季节颜色是不一样的。我看那个图片上说五六月份的时候，各种还有紫色啊什么的。对，我们现在呢是稍微有一点点晚了，嗯，就是收割的那个麦子呢都已经收割到了。你看我们走在路上，上那个，啊，就有那个收割的哈。路上都有看到，全部是机械化的。你看那个旁边那个是不是呢？就是本身就是麦子呀？那不太看不清楚啊。我们想进去看一下，好像它都是弄着门的。嗯。而旁边就有火车道。是。就说这个麦子直接就能装到火车，就给运走了。运走了。嗯，是的。你看这个麦田呢，它这是收割过的。它这在这一带呢，因为都是这种小丘陵状态。嗯。非常有意思。它说有一种技巧，就是割麦子呢，它收割完了以后，它留一段麦秸在地里，嗯，是，然后再打捆是吧？没有，那个有的是要打捆，嗯，有的是专门留在地里一节，嗯，所以说这一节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冬天一下雪了以后，把它盖住了以后，嗯，所以说使得这个土壤，哦，就肥料保持说非常非常的好，哦，这是一种新的这种技术，是是，咱们现在不懂。前面我们就要马上就要到一个 Steptoe。这是一个州立公园，嗯，它突然在这种平的麦田上起了一个大鼓包，嗯，一个大山，你在这个上面一望无际的金色的麦田。对，可惜就是烟霾，你看得很明显哦。这是我们已经在，你车可以开到山顶上，嗯，这是我们在山顶上拍的。对，确实是那个远处的蓝天根本就不蓝了，是的，就不是那么清晰。好像有个老外特热心，他讲是当时是一个人很便宜就一大块地是吧？对，他是给我们来讲，他是住在附近的一个摄影师，嗯，因为也在这个山上拍照。对，他给我们讲了两件事，一个事儿是告诉说，你看那个前面直直的那线，嗯，实际上是地界，嗯，就是最早美国开发西部的时候，每个人来了以后，政府就会用很便宜的钱，比如说100块钱，就给你几千亩这种土地。嗯，一个人地界在什么地方，所以这些在还保留那个地界，大地主了都是。对，嗯，第二件事他跟我们说，他说你就在这个山上待着，嗯，说是晚上7:30会有月亮出来。我们说今天这个雾霾的情况下，那个月亮在能好看吗？他说哎，不一定。他说这个照相的人啊，嗯，就是要照不同的东西。对，他说今天的月亮出来了以后会有橙色，对，嗯，他说天上的光肯定是橙色的，非常特殊。是因为我们还是要赶路嘛，嗯，我们就没有在这儿待那么长时间，而且他是长枪短炮的，我们就拿个手机也实在是拍不出什么来，嗯，在这个上面呢，就是他讲了这个鼓包整个是怎么出来的，这也是地质学的概念了，嗯，几多少万年前出来。现在我们是走到了半山坡，嗯，再来看看这个大麦田的景象，四周好像和高处稍微有一点不一样的角度啊，嗯，是的，实在是应该是用无人机拍效果最好，是吧？对，嗯，对。那个人说他很爱这个地方哦，他。不过我因为都是秋天的颜色，我从网上拿了一张夏天的图给大家看一下，嗯，还是很漂亮，对，就是。然后我们下了山，在这个景观大道继续走一下，看看这个叫做夕阳下，嗯，整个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更金黄了，金色麦田啊，哦！对，整个一个金色的麦田，嗯，金色的梦乡。
据说这个帕罗斯地区整个种的这个小麦呢，有冲小麦和冬小麦。嗯，但是这两波的小麦呢，都是在七月到九月份收割，就现在都已经是属于收割的晚期了。那是谷仓，你看。对，在路上。整个的这个连绵起伏的丘陵状呢，就是整个帕罗斯地区这个大麦田地区的特征。嗯，流经这地区的河呢也叫帕罗斯，这地我们要来顺便来一下这个叫帕罗斯的小镇，小镇，嗯，来参观一下。因为既然走到这儿了，对，这个小镇呢大概只有不到1000人。嗯，它之所以在附近出名，就是因为它在整个大麦田的这个中心地带，很多的摄影师，嗯，年年月月来这个大麦田地区拍出不同的景色来。嗯，那是。整个这个地方的地形呢，据说是也是10000年前的冰河时期形成的。嗯，它最大的特点是整个的景观，一年四季的景观基本上是3种颜色。嗯，一种就是绿色，春天的时候就是绿色。嗯，然后到了小麦成熟的时候就现在就遍地金黄。嗯，然后到了冬天，说是要么你下了雪是就变成就是白色的。嗯，就是一年四季基本上是3种颜色在这轮换。轮换，我怎么看好像是春天的有人那种雪青色，是不是有些地方有些花，野花可能对拍出来的。这是我们要迎着夕阳要走回去了。嗯，大家看一下这个在夕阳下的景色。如果这个它要是不是这种就是要是特别平的话，其实也不好看了，是吧？对，是的。嗯，就是因为它不平，形成了卡那种一个个的块，然后拍出来很漂亮。因为它全是小丘陵地带，嗯，叫做丘陵的海洋。你一会儿上到了高处，一会儿下到了谷底，对，所以它的景色就非常的漂亮。加上光线啊什么的。嗯，今天我们就介绍这么多，谢谢大家，下次节目再见。